这里是萌控生活。今天这期聊一个多猫问题，这是我最近收到的不止一次的提问。虽然还是和多猫陪伴有关，但是它有一个不一样的前提，就是同伴离去。对于这种有过多猫生活经历的猫，回归到单猫状态以后，是否还需要一只新同伴呢？如果你们看过往期我聊的关于多猫的话题，到这儿可以先暂停一下，把这个问题当成一个小测试，想想能从哪些角度去考虑，然后我们一起来讨论。多猫家庭的铲屎官在说起自家猫关系的时候，往往会觉得不错呀，挺好的。这个不错的标准一般就是没见过两只猫激烈打斗，基本上是属于相敬如宾的状态。那这样的关系算友好吗？其实两只猫不需要真的动手，只要用这样的眼神交流，就是在给对方施压了。长期处在这样的生活环境里，对两只猫来说都有很大压力。那怎么判断两只猫是不是真的关系好呢？我们之前也讲过，主要看3个行为：互相舔毛、互相蹭以及睡在一起。这里面最关键的就是第3条，它是判断两只猫是不是真的能接纳彼此的重要表现。好，那如果你说没错，我家2只之前关系就是这么好，是不是可以再养1只了？不一定。如果从人的角度出发，我们认为失去同伴的猫可能会悲伤，会孤单。要是以猫的角度来看，它们会有这种负面情绪吗？这个问题在之前一期宠物行为研究所中聊到过，是由新西兰一家伴侣动物协会发起的关于宠物离去后家中其他宠物的行为是否发生变化的调查。我们简单回顾几个数据，在196只经历过同伴离去的猫咪中，有 67% 的猫进食量没有变化， 76% 的猫睡眠时间没有变化， 40% 的猫寻求铲屎官关注的行为增加了，还有 43% 的猫嚎叫的频率增加了。在这里面最明显的异常行为就是叫声的变化。养过猫的人应该都听过这样的嚎叫，它可能是在外出的路上因为紧张而叫，或者呢是在你准备睡觉的时候因为无聊而叫，但是这些都和悲伤没有关系。如果你的猫在失去同伴以后出现了这样的叫声，确实有可能是因为它们曾经有很多积极的互动，而现在呢这些互动消失了，这种变化导致的无聊会让猫出现更高频的叫声。好，如果你说我现在已经满足了前2个条件，是不是就能再养1只了？还是不一定。提出这个问题的铲屎官还有一个考虑，就是他的2只猫在一起生活了很长时间，所以担心这种变化会让猫不适应。如果是这个情况，我们还要考虑一个因素，就是这只猫几岁了，它是不是健康的。超过10岁的猫也就步入老年阶段了，老年猫的精神状态以及身体条件和小猫是没法比的。如果再养1只猫，不管是通过什么渠道来的，它大概率都会是一只年轻猫。那年轻猫的精力是很旺盛的，这样的差距对于想要安享晚年的老猫来说可吃不消。我们可以算一下，如果一只猫已经7、8岁了，其实就不是认识新猫的好时机了。好，那如果你说这3条我确实都满足，没有问题，这回可以养了吧？其实就算这些条件不符合，也不是绝对不能养，只是说能不能达到你想要的陪伴的效果就不一定了。首先你要知道，不管是什么前提条件，最终它还是一个多猫问题。既然是多猫，就要明确一点，无论咱们是抱着什么心情带新猫回家，对原种猫来说，这只猫就是来和它抢地盘抢资源的。那最终它们到底能不能平静地接受彼此，除了必要的隔离以及我们可以提供的充足的资源以外呢，剩下的就要看缘分了。好了，这期就聊到这儿了。关于多猫，如果你还有任何问题，欢迎随时来讨论。